杨校长，黄县长，各位贵宾，我就不一一这个尊称了、哦。还有我们学校的师长，各位同学，大家恭喜，恭喜大秀国小有这一座啊这么美轮美奂的新的大楼。那么家父啊，我父亲在是大秀国小，叫做大秀公学校第十二届的毕业生啊。那么当然，就像校长讲的，他对大秀国小啊，实在是非常的怀念啊，所以也热烈参与啊八十周年庆的担任主任委员啊。各位都知道，大秀国小是我父亲啊这一辈子哦，一起细郎，一他鬼切哦，就只有大秀国小，他正式受的教育啊，就是只有大秀国小。所以家父生前啊，他我真的可以这样，是努力不懈啊，那么热心公益跟关心母校、啊、大秀国小，还有我们的海县的这个家乡啊。那么今天我非常荣幸来代表哈、啊，代表我家人啊，我厝的人来做这个小小啦哈，真真水真小金额，这个小小的这个捐赠啊。那么主要是啥？主要是期望我们整个清水海县啊，我们所有的子弟啊，尤其是大秀国小的这些同学，我们借由阅读习惯的养成，由大秀国小将来培养啊，比我父亲更杰出千千百百位啊，对社会能够有回馈，对社会公益热心的这些人士。那么今天刚好啊，因为我母亲啊已经85岁了，她很少参加公开活动。那么今天我父亲生前啊，只要我爸爸想做的事，我妈妈都会支持他，所以我爸爸一直啊觉得要继续回馈给母校、啊、这个遗愿呢，我们应该把它完成。所以我今天特别请我妈妈来参加今天这个揭牌仪式啊。最后感谢大校国小，还有在座的各位贵宾，我们学校师长跟同学们，给我家人有这么一个机会来做一个小小的捐赠，给我们能够感恩的机会。那么我公司跟家人啊，跟过去一样，我们继续的会在不同的地方持续的捐赠这个书库希望啊，我讲过了，只有充实知识才能够啊，才能够应对所有外界所有的困难。我相信大秀国小跟我们海县有这个书库啊，我期望他，我刚刚讲的，未来培养出非常多爱读书、胸怀非常开阔的这些校友。祝福各位，也谢谢各位，谢谢杨校长，谢谢。